教长、各位先生、各位贵宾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今日来论述的是唐诗，胡杨柳送行枪，王昌龄。寒意连江夜入平明送客出山谷。洛阳亲友异乡门，一片悲心菜肉脯。童谣：七姑生，七姊妹，七姑生，七姊妹。打开营门来摘菜，摘一批留一批，留来田埂里加满意。加到哪？加到黄塔背。鸡公老骨叫塔堆，鹅开水鸭食菜，狐狸小火喵炒菜，阿妈进水渡莫衰，喵喵师傅点点衰。哪个？